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获利方程式。今天是10月1号，第四季全新的一个开始，好，第四季的一个第一天。关于后续加权指数的一个波形，由于我们是全新节目开播的第一天哦，所以今天刘老师会针对10月1号开始整个极短波、中线以及国际股市脉络，好，我们到底应该采取什么样的交易策略？那包含为什么我在侧标上面讲的比较明白的提醒一下所有投资朋友，我认为接下来一个操作方式很可能要采取一个顺势操作。如果国际股市甚至于台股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回档的动作，那在交易的过程里面，那甚至于对于大部分习惯做多投资朋友来说，好，这是一个逆势盘，应该去掌握一个顺势操作布空的一个机会。好，在昨天9月30号加权指数中场是以上涨48点作收，所以在10月1号全新第四季的开始，由于量价是一个极短波增量的多方哦，那如果多头要做一个短线上面持续上扬一个推升的一个反弹，那我认为这个成交量在今天补出了1022亿元，要想办法连续性的一个向上做一个补量的动作，那么这弹升的高点就会相对空间比较大。好，那尤其搭配开盘八法是一个承接盘的一个多方，所以在日线图的一个格局上面，我们可以观察到从8488点一个短波，一个短线大概6-7个交易日的短波空头回档的格局，它突破了这一条极短波的空方压制的一个轨道。好，那所以呢，在这形态好像在8150点到8059这100点左右一个小型的W 底型或是三尊头肩底，也许有一个短波向上弹升的一个力道。好，所以这个弹升的过程里面，好，8150到8059，好，那理论上面有一个最小的 W 底型的对称侧幅。好，我预计这盘市格局有一个短波向上弹升的一个机会，但是这个倒数1-2个交易日一个短波弹高，包含了如果以开盘八法今天是承接盘隔日冲的应用，它应该会有一个短波的一个弹升，但是这个短弹对于所有投资朋友来讲，我认为反而是利用这个转主跌段之前这个短波反弹这个位置点，你要把手上的一个做多股票好，尽量的去做一个减码，甚至于顺势的做一个布空的动作。为什么我会这样跟大家报告呢？好，主要的这一波从7203点上扬到了8488的这个波形。好，导播，我们稍微 run in 一下。好，在8488前后的这个波形，其实这里好像有一个短波的一个左肩，它的颈线大概在8226，到8488的这几个交易日，好像有一个头部的一个形态，然后一个短波的反弹。连续收破了这高档区的三尊头肩底型，已经3个交易日了哦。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分时指标是低点，又突破了一个下降的压制。那极短波进行一个多方的增量，好，所以我认为一个极短线的一个向上弹升。可是既然是一个三尊头肩顶型，去确认从这个位置点颈线以上到8500点实质有效的一个压力，那么接下来一个交易策略。哦，我刚刚讲到的整个盘势格局，为什么我告诉大家是说，如果加权指数要继续向上扬升，它一定要有一个连续性的一个补量的动作。但是为什么我在今天10月1号理论上面，好，在中秋节后这么一个灯光美气氛佳，大家还多放了一天假期过程里面，好，休养生息之后，准备要全新应对这个股市，刘老师却在这个我们新开播的节目的第一集提醒到所有投资朋友，好，这个盘势格局我认为很可能这个连续性增量动作稍微是有点困难，它也许只是针对9月30号季底做账的第一天一个极短线摸台结账，再来投信的季底做账一日的一个行情，假设你不能够连续性的补量，这个反弹相对来讲就1-2天很可能这个反弹的火花就会结束了。好，为什么呢？因为我认为今天盘市格局在大盘上扬，相对于国际股市的一个4天连假的期间里面一个短波破底过程，我们加权指数看起来是相对强势的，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盘市格局今天在整个盘面内涵架构里面却放出了非常大的一个破绽，这个破绽在哪里呢？我认为非常明显的就是由大力光为首的苹果概念股，
好，已经出现了一个比较明显转弱的一个现象了哈。所以刘老师，其实在我们这个新的节目开播之前，好，我们在高档区8500点收破一个状况之下，跟大家预告有一个主跌段。那果真这个盘势格局，好，一路急上到7203了。可是我在8月24号，在全市场最恐慌的时刻点，跟所有投资朋友预告，我认为会一波多头急嘎强弹向上的一个动作。好，那真的有一波千点行情的向上急嘎，好，反弹一个逃命的。但是我们所有整个趋势已经走空，急嘎抢多抢反弹。好，我是在上个礼拜四、礼拜五跟所有投资朋友预告，我认为只观察最后三个交易日，只要加权指数8226、8276这个颈线没有站上，我手上所有抢短的多单会一口气断然的全数出清。在这一段跟大家陪着大家去抢这个20多天从7203。好，上扬到8488的这个多头行情，好，刘老师也帮大家去掌握到了哈。单单是第一波爱台湾的一个作战，宏达电跟联发科加起来是总共5根涨停板，已经40%的一个多单了哈。那甚至于上个礼拜的总共抢到5根的多单，包含最后一档奇宏，今天也全数出清，我手上已经没有任何一档多单。好，因为既然严格设定这里就是抢短多的一个反弹，那既然短多持强的条件已经全数不存在了。那我认为现阶段所有的交易动作，好，强短的条件已经完全不存在了。好，那积极去掌握到这10根强反弹、强短多的一个行情，我认为就要断然的，好，做一个资金撤出、一个退场。好，那我们今天那个进场交易的动作反而是这个样子的。好，这个是我在上个礼拜四、礼拜五盘后节目跟大家预告，好，另外时段节目跟大家预告。很可能投资朋友要开始去注意一下这个大盘，相对于整个从7203反弹到8488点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多头弹升的这个过程里面，大盘其实在最强势基本面支撑的苹果概念股却露出了基本面上面非常明显的弱势的动作。最指标性的个股就是3008的大力光，后来自3008的大力光，我在上个礼拜四、礼拜五跟大家预告，只要2650元这个三角形收敛形态去做一个跌破动作，很可能顺势要去做一个交易赚钱的动作，反而是要去顺势做一个布空的动作哈。那今天收盘价已经来到2560了哈。来，这个是大力光，当加权指数从7203点这为期20个交易日一个短波向上弹升的动作。当加权指数反弹到8500点，它不但没有跟上加权指数一个向上弹升的一个过程，反而逐步逐步的向下破低。今天放出今年以来一个波段最大的成交量。那么，通常技术形态价位的确认需要成交量来做一个确认。今天大力光不但是一个带量，好去做一个破三角收敛的一个形态。好，那甚至于这个整个反弹的过程里面，完完全全没有跟上加权指数一个波段走势哦。那所以在礼拜五跟大家预告，你只要是跌破礼拜五的一个红 K， 你可能在2650元这附近，我们是今天在这个9:12左右的位置点，就请刘老师的会员朋友开始试驾进行一个布空的动作。好，今天就掌握了一个90元向下的一个价差了哈。那关于整个大力光的一个走势来讲，为什么我们要跟大家强调顺势赚得快的一个行情，或者是比较明白的跟所有投资朋友开始要去考虑一下手上关于基本面最好的苹果概念股有一个比较明显像要补跌动作，这个是易于大盘弱势的重心，很可能如果大盘要开始做一个比较明显回档，手中反而是高基期高位阶的这些苹果概念股，你要开始去注意一个比较积极的好一个退场或者是避险顺势操作。你如果手上有股票是套牢在这个2800、2900元以上的，那甚至于是要打一些空单去规避一下。好，大力光可能有一个比较明显回档的一个风险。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看法呢？好，这是在9月24号的时间点提醒到所有投资朋友说，好，以往如果多空的成本在过去的这2个月期间不断的进行一个三角压缩，它代表多方的成本跟空方的成本不断的在进行一个累积跟挤压，对不对？好，那当这个成本不断的挤压到末端，当有一个决定性的带量的长红长黑，如果它要走多突破，
那所有的空单要进行抢补。那反之，如果说所有多单的成本进行一个跌破的动作，那所有的多单也面临一个停损的一个卖压。那所以你的投资朋友就要开始去注意一下，是说大力光由3715元到2600元，在高档区已经形成一个三尊头肩顶的一个原始沉积的一个反转形态。这大盘最大的弱点，我为什么说在基本面最强的 Apple 却异于我们加权指数其他中小型个股跌升概念股的一个反弹？那么在这一波，如果说大力光真的要跌，由于它是从167元整整一个涨幅的波段，已经一口气大涨了22倍，而且在月线的沉积已经走完大五浪的一个多头走势，刚好这一段的多头，大概是从100多元，涨到了1000元，这900元的一个波段，它是不是刚好等于2000元这个波段的一个起涨，刚好乘以1.618倍的一个区间，大五浪的结构格局完成，而且月线的原始沉积进行了背离的动作。我认为有可能在全球股市当中，所有科技股领头羊叫做苹果概念股，是不是面临了这里的基本面上面一个比较明显的7年的长多的走势，已经月线沉积走了大五浪，而且技术指标呈现了一个比较明显背离的动作，有可能连基本面最好的苹果概念股要开始进行一个总修正呢？所以在8月21号下单到2780元，我请大家说，这个空头已经跌了1000块钱，可是你不要杀在这个加权指数八月下旬急杀到破7000，破8000点，7203点位阶，会有一个短线的反弹，因为在9月9号新品发表之前，苹果都是利多消息。但是这个弹高的过程里面，可能是你要利用这一波的一个反弹，把你手上的持股进行放掉的一个动作，甚至于要顺势操作，要转成空单哦。在9月2号的时间点提醒到大家，由于从2700元这个五浪的结构格局，我认为反弹到这个高点，它一口气弹升了475块钱，所以从2520元，我认为大力光最波这一个最高的一个弹升，它大概会等于2975元左右。你可以看到这一波的大力光，整个弹高过程里面却没有明显的一个反弹。所以如果你去掌握一个顺势操作，反而是刘老师所说的一个制高点布空的动作，你今天可以去顺势造，就是掌握破线。那么这个高档区的形态，如果大力光明天进行一个开低的动作，我认为你要开始去注意一个比较明显的向下补跌的动作就会出现，那么势必于对于大盘的人气股会有一个比较全线的压制，对于加权指数的一个反弹空间也会相对有限了。好，我们广告时间到了，那刘老师等一下还是会跟大家报告到我们接下来的操作。另外一档个股，我们其实已经反复的进行了3次扑空的动作。这是在85元以上，我们已经连续这一个月期间，每每到85元以上都进行一个短空布局。我们已经补空2次了，第三次的进场布局重新在85块钱又一个短空进场布局。今天收盘价又已经来到80.2元了。如果你可以去掌握这制高点的短线上面顺势交易85元布空的机会，到今天收盘到80.2，我们抓80元的整数来看的话，其实10张已经是50000元的一个价差。你如果做多便宜这五万块钱，你是不是有更多的资金可以去买更便宜的股票？如果大力光你懂得在2975、2800、2700块，甚至于今天破线做一个最后出场的动作，等待未来大力光落底，你是不是有更漂亮的买点？好，那到底合数的波形怎么样看？为什么我认为大力光有可能会成为这一波盘势格局，加权指数会有一个比较明显向下修正的一个风险呢？休息2分钟之后，刘老师继续帮他解析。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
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02-2578-3000，2578-3000。大麦消渴除热，无咖啡因，爱之味不亚得大麦萃取。鸡脆大个袂爱味，板豆请人客，你啉袂酒，我啉袂阿得。追求的不只是十年如一日，而是越活越美丽。 Forte 经典风华回灵霜， Forte 来自长庚专业团队。万家香纯家酿酱油，选用非基因改造黄豆，独门酿制。万家香70周年好评上市，纯家酿香菇素蚝油无油水饺蘸酱同步推出。玉山邀请维也纳少年合唱团为您演出，玉山音乐响宴热情相约，玉山信用卡独享85折购票优惠。欢迎回到我们的现场。上段时间我们讲到了和硕在日线图的一个形态上面，我们拉长时间来看这半年以上的一个走势后，其实投资朋友最近关系到今年，其实在苹果亮点在各国内涵里面最明显的就是和硕跟鸿海的比价的一个效应。好，去年和硕真的是苹果概念股里面最风光的一档股票，这盘市格局和硕几乎是从50元旱地拔葱拉高将近这100元左右的一个价差后，其实投资朋友你可以看到这过去整整半年以来走势，其实和硕在88元以上的一个整理形态，那已经有一个圆形这个圆弧顶型的一个形态了。好，那其实在这一波关于8月中旬加权指数破了8500点，我那个时候曾经请我的会员朋友，好，一破线就还是在逼近85元的进场布空，哎，两个交易之后和硕的第一根跌停板。好，那我们先进行一个补空动作，第二波弹高到了85元，我们还进行一个短线的布空，重新又压回来81元。好，我们又进行一个短波补空。那这一波和硕在9月9号就到这个9月中旬左右的最后一波的弹升过程里面，它最高也弹高到85元以上。其实在这一个波段的一个过程里面，我为什么要开始在这个位阶开始去找类似像大力光长线月线已经整整涨了7年的多头，可是在中秋节这个变盘转折，它是月线曾经大五浪高点的一个股票，我们会采取一个优先比较避险布空的策略。你可以看到其实所有的一个股票操作一定是顺势操作赚最快。好，不论是做多的股票或是做空的股票。好，如果接下来加权指数一个短波回探，我认为有一些低基期利空不跌底部成型突破回撤买点股票，去掌握那10根涨停板，这过去20个交易日抢短多的机会，我们一定会带大家做出手。好，可是我认为极短波不是这样的一个做多的条件的时间，反而要开始去注意有一些高基期利多不涨，尤其像苹果概念股，这半年一年的头型已经成立，它代表头部已经成型，主力的出货已经初步完成。那破线之后，它代表未来如果转主跌段的一个跌势，反而好会转了一个比较明显的向下的空头。那尤其当国际股市的一个价差，为什么今天刘老师反而在我们新节目开播的第一个时刻点，那为了请所有投资朋友去掌握一下好极短波最后一个持股调整的一个机会。好，刚好我们新节目开播，刘老师今天会用过去我在这个9月16号之前，其实从8月24号跟大家预告说，我认为由于这一次加权指数一个变盘转折，它面临的是在8501点以上，已经整整2年形态上面非常明显实质的压力套牢，破了8501点是额外跌了1200点，是实质有效的跌破。
Even 刘老师在7200点，我也是市场唯一跟大家预告至少1000点的行情，大家都向上一个集团。可是，在这一个位置点，很可能刚好面临一个中秋节，满足了13、21、34、55个周线层级一个反弹的转折，这里很可能是一个反弹最后结束的一个位置点。在9月16号的时间点，我们已经跟大家报告一个极短波，像今天加权指数，好导播，我们稍微润印一下下方的成交量，好，类似突破今天加权指数突破一个极短波增量，而且是一个开盘法承接盘隔日冲短多的格局。从9月16号开始，加权指数额外去冲出了一个4天的高点，好，但是也不要忘了，刘老师认为是说。这盘四格局就是大概反弹到上个礼拜中秋节前夕这一波最后强短的多单，你就跟着刘老师所有做多的口讯持续出清了。好，那这个多头结束了之后，在接下来一两天的节目，刘老师一定会补足我为什么关于整个盘四格局采取一个比较偏空避险的策略，但是加权指数到底是多头还是空头呢？其实关于多跟空，我们不必要去进行一个争论的动作。尊重，好，市场上面也老手关于整个盘势格局看法，都采取一个非常简单的态度。未来黑板会走出来走势，尊重黑板会走出来的一个方向。这里加权指数到底是一个还有机会进行7200点主体完成，开始进入了回升的波段，直接去上万点，亦或者是这里只是一个最后的逃命反弹呢？我认为。从国际股市的基本面跟技术面的一个形态，一定会给我们非常明确后续的一个指引。如果这里是多头的一个回升波段，全球股市最强基本面最好的几个市场，包含日本、包含德国、包含中国、包含美国股市，它不会呈现一个比较明显可能要主跌段开始起跌的一个迹象。尤其在这4天的连假的一个期间。好，投资朋友，我们要稍微去注意一下，相对于加权指数7203的位阶的德国股市，它的前低在9338，德国已经破了9338，日本在我们7203对内位置在17500点，日本已经跌破了，香港对应的7203位置在20524点，在经过了一波细微波小五浪的一个跌势，导播我们稍微润印一下这个右下角这个位阶，好。我认为极短波跌了1、2、3、4、5浪，也许从今天晚间会一个细额波，因为走了5波之后会有极短波反弹。但是9338德国股市法兰克福指数已经确认跌破了。这个十日经在一个高档区的向上楔形的波段原始升级一个反转讯号，啊，在我们休假期间也已经跌破了。这个是法兰克福指数，日线图我们刚刚讲到的哈，对不起，刚刚我讲的是恒生指数20368点，好。这个是9325的新低的法兰克福指数，那么导播我们可以开始拉全图了哈。这一波在法兰克福的一个指数里面，它也是月线层级走了一个大五浪的原始层级，第一波走了从3500点涨了4000点，那这一次大概在这个三角形收敛形态8500点起涨，刚好涨到12500点左右见顶之后，一个月线原始层级的反转背离。所以这一次的法兰克福指数的一个修正，它是针对整个从这里开始起涨的7年大长多的走势，一口气要做一个总修正。好，这是上海综合指数。如果我们学过了波浪理论呢，我们会知道从6123下探到1664点，理论上面假设这修正已经完成了，那多头走势一定是走1、2、3、4、5浪。好。那适当的重叠一定不会跟3478进行一个重叠的动作。那比较遗憾的是，这一波上海综合指数已经比较明显了，在这个高点已经重叠了。那么是不是有一些比较不同的一个对应的一个修正幅度开始要去？好，投资朋友，这个是道琼工业指数，在12月份事务日结算的重要成本在这里跌破，极短波这个大量点已经连续观察收破了几个交易日。这边 even 一个极短波五浪会一个一两天的一个反弹，好，这个大量的成本也已经收破了。那么刘老师就要比较担心，在道琼工业指数的每一波，好，明天我们来讲解这个大趋势一个走势。道琼工业指数只要月线的多头趋势一跌破，一口气的总修正就是
一口气就会把指数的空间，比如说现在是16000点，就会跌掉8000点；现在是10000点，就会跌掉5000点。它每一次的修正都一口气跌掉50%以上。那么在这个多头上升趋势的走势，很可能只是一个原始趋势月线的多头走势里面初步的跌破，好，月线沉积的这个反转形态。好，所以在这里一个交易里面，如同刘老师刚跟大家讲，接下来我认为要采取一个顺势交易，你要开始去把如果急杀过一段的多单会涨的股票，我们再来买多。反而接下来会走跌的股票，你不晓得哪些股票会确认走跌，好，类似和硕的3个空点，类似大力光破线的那个空点，类似2975那个反弹的空点。好，投资朋友不晓得怎么样做的，不晓得怎么样操作，其实在技术面那个形态都有它理论上面，你都可以领先市场把它计算出来。你不会到今天为止，大力光其实经不起明天整个跳空一开低，一年的头型就已经成立的。那甚至于我们可以用不想空股票的投资朋友，我们可以用期货选择权做一个避险交易的动作。好，所以接下来我们新节目开播，除了跟大家报告，我们接下来的关键任务是要帮大家好调整一些股票出场，甚至于去积极的掌握期货选择权避险布局的一个机会。那甚至于积极一点的，我认为有机会好利用选择期货选择权当冲，好，不论多或空，累积一个资金，再去拼一个倍数获利的机会。那我认为最关键的这个制高点，好，8000点的这个制高点如果跌破，以及我的新节目开播，好，在8000点以上是心理层级上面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的一个成本区。如果重新再跌破，我想很容易去引动另外一波卖压出笼。所以刘老师今天新节目开播，我们只有今天好一个中秋节的见面礼。详情内容，欢迎大家洽询刘老师的服务人员。关于所有的一个交易的细额波、成交量走势，好和价位的一个进场点，由于节目没有办法公开在盘前一个小时的节目跟大家预告，你直接跟上刘老师的口讯做个进场布局就好了。祝大家投资顺利，我们明天再见。的未来，你无限大的可能。所以，我想让他站在最高的地方，看遍世界的精彩。一个值得信赖的财富管理银行，我相信，不只能为我规划财富，更能陪我成就家人的梦想。花旗财富管理全新尊荣进阶，外币定存最高享年息5.08%，来电0800-366-333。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8-3000 2578-3000。肌肤关闭吸收力，保养失去效力。打开肌肤吸收关键 ，Sisley 抗皱活肤前导水精华，以及效保湿、滋养、抗老成分，孕育高吸收力肌底，从开始就很美 ，Sisley。万家香纯家酿酱油，选用非基因改造黄豆，独门酿制。